下面讲信有，信是不怀疑了，要是爱好啊，无比的欢喜。佛法里面讲的法喜充满了 你看信顺所闻之法啊，这就是信愿持名往生净土的法，而爱要之啊，你相信不怀疑，你能随顺啊，认真修学啊，后面说的一句好，就是信心欢喜啊，有信心欢喜，没有一个不成就的啊。来佛寺的三圣啊，这是我说的啊。有人认为海贤老和尚的母亲并没有在来佛寺住过啊，那来佛只有二圣，不能算他啊，我们何必那么斤斤计较啊，我们以海贤老和尚做核心，他的老母亲也跟他一样，没有读过书，不认识字，就是一句阿弥陀佛念了一辈子啊，从小他就吃素念佛，86岁往生，走得那么样潇洒自在。令人羡慕啊。啊，所以来佛三圣永世记要多看。啊，要看个10遍20遍就上瘾了，欲罢不能啊，会真的受用越看越欢喜啊，一定能帮助你这一生圆满成佛。智啊，智者真也，诚也，实也，真诚诚实到基础，这个很重要啊。怎么样能做到？把实相修好，就达到了。那舌善口善，决定不妄语，这说真话。真话不能说的就不说，也不能欺骗人。那第二个，决定不可以挑拨是非，那叫两舌，这个罪过很重啊。不绮语，绮语是花言巧语，存心欺骗别人啊。第四个是恶口，说话粗鲁啊。我们能把这4个4条戒守好了，真正做到了，落实了，真心就现前了。那我们烦恼习气重，有时候明知故犯，怎么办？因果能帮助吗？
啊，昨天晚上我们看的这个光碟，道家的、道教的，完全是给我们讲因果报应。特别是讲地狱啊，这个地狱的状况，佛教有数，没有人把它汇集起来啊，道教就叫玉律八招。啊，佛，我们过去花了一段时间讲《大藏经》里面关于因果报应的揭露出来，编了一本书。啊，注经佛说地狱即有。啊，这个里面比玉律宝钞好，玉律宝钞果收的很多。但是因说的不圆满啊，佛经里头因跟果说的都很好，都说到了啊，所以我希望将来画地狱变相图能根据佛经上所说的啊，再画一张啊，玉律宝钞他们把这个图制成了卡通片。好，我昨天看了几段啊，非常欢喜，大量流通。如果学佛同学家里都有这么一套，一个星期或者两个星期看一遍，他的一遍大概两个多小时，警惕自己，然后你才晓得用真心好啊，用真心会吃亏，不要怕。因果经里头讲的，现在吃亏，后来有大福报啊。那怎么样？你就欢喜吃亏了。像海清和尚，像老德和尚，像海贤和尚，都是愿意吃亏的人。那别人欺负他，他都甘心情愿接受了。后来大福报啊，啊，你看他的成就从哪里来？忍辱波罗蜜里头修出来的啊，人不能忍小小的这个冤不能够受啊，就怨天尤人，这就是没有福报的啊。弥陀佛啊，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